乌克兰和俄罗斯周一在白俄罗斯波兰边境的别洛维日斯卡亚土时察举行了第三轮和谈，双方于2月28日和3月3日举行了前两轮会谈。俄罗斯国防部周日表示，乌克兰的防空系统已基本被压制，同时警告邻国不要为乌克兰的战斗机提供空军基地。首席发言人伊戈尔·科纳申科夫说，自军事行动开始以来，俄罗斯军队已经摧毁了乌克兰境内的2200多个军事基础设施目标，这些目标包括指挥所、防空导弹系统和雷达站。军事行动还摧毁了近1000辆装甲车，包括飞机和坦克。美国纽约电视台记者查理·中报道。